哥去年因为身体状况停办了嘛，那今年又可以与粉丝一起跨年了，心情怎么样？帮我们说一下。我没有觉得我停办了，都是病毒害的。病毒害大家都不能聚在一起，那都怪病毒。那现在可以跟大家重聚在一起，要不要讲一下会不会特别期待跟开心？你会吗？啊，会啊，会啊。你笑什么？什么？突然间问我，蛮开心的、啊，对啊，对。因为我们一直也都会试图努力加入新元素。大家在台上看到我们那个，其实是我军乐队的港推的，那个我们是1970年3月退伍的，意思就是说我这次再跟他们同台，已经是40年后的事。为了这个事情呢，就是我昨天晚上竟然睡不着，因为很期待。我觉得这个跨年是第28年的，是第27次的意思。那后来确实有一点点习惯了。那没想到加入大叔的元素呢，比加入那个青春少女的元素还要强烈。后台充满的那种非常强烈的那种费洛蒙，睾固酮素，所以确实有一点点兴奋，大概是这样的。去年在演唱会上有没有特别安排什么样的桥段要给粉丝惊喜？没有。你有？去年我刚不讲完了吗？去年就是大叔的逆袭啊，就是找来我金乐队的。那因为时间的因素，我军乐队的本来有42个，通通要请过来吧。那有6个请不到，因为已经去做阿飘了。好、哦，所以那明年可能就把军乐队都全部请来，那我们就可以坐在旁边休息了。连阿飘一起请，连阿飘一起请了，你们更恭维。去年休息就是没有跟大家一起跨年啊，粉丝都很想你，可不可以讲一下？就是谁想我？粉丝啊，就是因为跟你跨年，每一年变成一个约定。粉丝是谁？可不可以举一个具体的人来想我一下？粉丝很笼统哎、欸，而且粉丝越来越恐怖。现在的粉丝通常都会变成那种有没有？到最后会有那种。You know， 跳过。那现在身体的状况还 OK 吗？因为其实歌单现在开了45首，对不对？其实也很好。差不多啊，年年都是这么多。差不多70是意思。那以我自己来说，越来越像是一个 party。对，有阿旺啊，有阿玉啊，还有我军乐队，还有这些团员都已经弄了20年了，所以其实。我整个来说就是呆的兴奋而已，就没有什么那种大家如常所见的那种演出的压力。事实上我没有。新娘啊？啊？结婚啊？每年都要结一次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就好像那个结婚典礼的时候，新郎跟新娘只要负责传宗接代就好了，村里板凳有的无的吼。然后弄周边的人去忙的，我还真的觉得我没什么好忙的，就是专心唱好歌这样子，专心开 party， 让大家很开心。今年准备了45首歌嘛，我们打算一路要唱到几点？那大概几点才会跟粉丝们一起倒数啊？倒数的时间跟往年一样，看看心情，所以。反正这个地方就关起来了，一个都跑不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外面交通那么拥挤，在这里还可以互相取暖，多好啊！所以倒数的时间呢就不确定，重点是大家能聚在一起，真的，很开心。那对于2022年自己有没有什么新的就是期待希望？岁月静好，就好了。真的觉得，如果能像现在这个样子平平顺顺的，就不做很大的期望跟梦想了。就是说，大家平安健康能够聚在一起就很好了。健康是最重要，对不对？对的。
对的。现在身体也都恢复得很好了。盖贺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那今年升格当公公啊，那就是农历新年有没有打算要怎么样过？就是全家有没有什么样的安排？好传统的问题，好传统的问题，好传统的问题。嗯，确实好像每天都在过年，没有特定，因为如大家所见的，因为疫情的因素，大家其实都聚在一起，天天都在过年的感觉，差不多都是这样子。好，阿邦哥，要不要讲一句新年快乐？对呀，哎，这位先生会说话吧？会。新的一年，希望大家能够想一点，扫除这个疫情的这个隐忧哈。希望明年能够健健康康的，然后疫情赶快离开哈，然后大家身体健康。用台湾话说一下嘛。阿布拉布赖呀，马布亚达瓦关纳查宾，哎，那一巴斯马拉真的真马萨罗。好酷啊！还有个用客语就比较容易懂啊。啊，什么大家好啊？今天十分欢喜，老大家又找过大家舞台上来大家见面吼，十分的欢喜。希望大家身体呢，当然身体要当健康哈，有嘛个病呢吼，做好做会好啊哈。无病先好啊哈，还有心专心的做的卖也以后啊哈，多谢。刚讲的什么？我听得懂一句，病就是病，啊，对吧？对，有讲等于没讲。啊？那胜哥要不要来英文？英语？何必呢？日语。啊？台语。哦，大家啊，雄雄说袂使，想讲台语。哎，大家爱身体健康，哦，啊万事如意，啊钱加减啊赚就好，哦。爱开玩哈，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偏左边一点点，这边。